强风吹不停，婚宴会馆5楼高的玻璃帷幕经不住强风的吹袭，应声掉落。这地上了满地的碎片，到现在经过清扫之后呢，可以看到了这碎片呢还是被风吹得到处跑。根据气象局的资料，过去24小时，台北市最高刮起了8级瞬间阵风，用螺丝固定的玻璃帷幕突然间松脱往下砸，先击中2楼高的玻璃遮雨棚，然后再掉入人行道，还好没有砸中行人，就很危险啦。可是我不知道因为他们可能还会再弄一下吧。请他们店内的可能要先封锁吧，因为这个太危险。强风量灾情，现场连忙围起了封锁线，有了第1块的玻璃砸落，其他的玻璃也有掉落的风险，这可让婚宴会馆人员很紧张。另外这一头呢，可以看到了婚宴会馆的工作人员呢，拼命的来进行这个防台的准备，因为呢，这整个的婚宴会馆都是这个玻璃帷幕呢所盖出的大楼，婚宴会馆的员工全忙成了一团，一边急着固定好玻璃大门，而另一头还有人拼命打电话，就怕风势再变大，排定的婚礼可能得被迫延期。这栋位在台北市民权东路闹区的婚宴会馆，面对公园绿地，强风往大楼吹，原本牢牢固定在钢架上的玻璃外墙突然间掉落，可说是惊险一瞬间。记者林东明、朱显明，台北。